好，大家好，我将教大家一个非常简单的魔术。首先，先看我示范表演一次，好不好？这里是一副牌，一副完整的扑克牌，52张。首先可以确认每一张牌都是不一样的，好不好？每一张牌都不一样。好，现在我们这个魔术呢，需要用到4张的 S。我们用到4张 S， 好，刚刚好，这里有4张 S， 一副扑克牌4张 S。好，我们可以完全的检查这4张 S 有没有任何的问题，应该是没有哈。4张 S， 我们将这里有4张 S。我们再数一次，1张、2张、3张、4张，4张 S， 好了。我们将这4张 S 分别放送在4个角落，分别放在这4个角落。好，然后每一张 S 呢，我们发给他3张。我们发给他3张，像这样，一张牌4张。首先，我们先检查这副牌。这副牌当然是1张、2张、3张、4张，反过来我们再数一次，1张、2张、3张、4张，S 消失。不知道跑哪去了。好，第2副牌一样，1张、2张、3张、4张，反过来再数一遍也是1张、2张、3张、4张，奇怪 ，S 又消失了，这很悬疑哦。S 这2副牌的 S 都不见了，如果这副牌的 S 再不见，那就真的很神奇了，好吧？1张、2张、3张、4张反过来，1、2、3、4，它的 S 真的又再度消失了。这三叠牌里面的 S 通通消失了，唯一的关键在这叠牌。我们现在就来看看，这里有1张、2张、3张、4张，翻过来数，这里却是1张 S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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这3叠牌的 S 竟然通通自己集合到这边，非常的神奇。好，我的表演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好，现在我们马上进入教学，好不好？教学，大家最期待的。这里有4张 S，4张 S。首先，你再从这叠牌里面先找出4张 S， 放在桌面上，可以让观众们检查。你什么事都可以不用做，但是你让观众们检查的时候，你只需要做一件事，什么事？3张牌，当然不要这么明目张胆，直接这样3张，1、2、3张牌，3张牌，这3张牌呢，放在桌面上，看起来没什么，但是其实你已经做了一个小记号，这个小记号它非常的重要，你这样拿的时候，观众并不会觉得有什么的问题，觉得有什么问题。但是你千万别，如果观众是这样看过来，你千万不要这样给他看，就像我这样给你看一样，问题非常的大，好不好？好，当你做这个记号，你就很自然这样放着。4张 S， 观众们，他会说，这没有问题，这时候你就翻过来。放上来，这时候这里这个记号上面其实是有7张牌的，7张牌，
这有7张牌，牌数变多，但是你拿起来的时候不要这样停留太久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停留太久，观众会发现这一副牌4张牌怎么会变得这么的厚？他会觉得奇怪，怎么变这么的厚？好，这时候你就给他数4张，1、2、3、4，最后这里其实它是有4张牌的，最后一张其实是有4张牌的。这时候不要管，迅速的把它丢下去，迅速丢下去。好，将4张牌分别放在4个角落，你就这时候观众的潜意识里面会觉得这4张牌里面其实是 S， 都是 S， 但是重点来了，其实这里面通通都不是 S。哦，不好意思，用错。不好意思，刚才讲太久，有点混乱了，好吧，有点混乱。好，回复刚刚的动作，3张牌，一样做一个记号，这叠牌放上来，连同记号一起拿起来，一样再数一次，1、2、3、4，好不好？分别放在4个角落，观众潜意识里面会觉得这里这4张都是 S， 但是这时候其实是这样，只有这张是 S， 3张都是杂牌，好不好？那我说每一张牌给他发3张，每张 S 给他发3张，这副牌当然用不到，发3张，这时候的情况，其实这里已经是4张 S 了，这里通通会变成杂牌，这时候你只要做一些数牌的动作，每一张牌当然是这副要最后数，这副当然一定要最后数。一开始数就不神奇了，最后数完之后做一些很神，用你的言语来强化你的这个魔术，让它变得更加的神奇。好，教学到此结束。希望大家呢会变成非常厉害的魔术师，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的练习，谢谢大家。然后今天我要额外带来一个小魔术，当然没有教学了。这一枚带来的硬币魔术，这枚硬币是美金的 half dollar， 美金5角，4张 S， 这里4张 S， 待会我们会用到。这枚硬币它很神奇哦，经过敲击将它放在手上的时候，它会变成6枚硬币，细胞分裂，一样，这枚硬币放在手上，一下子变成2张，又变成3枚。但这枚硬币放在这只手上，会变成4枚硬币，1枚硬币变成了4枚硬币哈。这4枚硬币我们分别把它放在4个角落，好，这时候我们需要用到4张牌，随便4张牌，因为刚好表演4张 S， 刚好用到了4张牌。可以看到1张牌正好可以盖着1枚硬币，对不对？很凑巧的，1张牌盖着1枚硬币，1张牌盖1枚硬币。好，每一张牌呢，我们给它盖1枚硬币。首先是这2张牌，这2枚硬币，我用牌将它盖着，很清楚可以看到我用牌将它盖着。我们将这枚硬币拿起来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这枚硬币拿起来丢过去，发生了，硬币跑过去了。硬币已经从这里瞬间移动到这里了。好，接下来是这一枚，一样我们将它盖着，做一个拿起来丢过去，就这么简单的动作，硬币又再度跑过去。好，接下来是这一枚，这枚呢比较神奇，
拿起来将它放在手上，消失，跑到这边来。4枚硬币自动集合，这张扑克牌，谢谢大家。